然后今天因为是假日的关系，所以我觉得人应该会蛮多的，就是我全部都会跟。OK， 那我们就废话不要太多，我们就直接 go 啦 ，go go。I know the sun is up and I got things to do, but I don't think I've got the energy to move. And I go back to the dream. 蛮多我有看过的小生，如果在开团的小弟好。刚刚我去的地方是主展场。哇，这边还有讲座，等一下下午要来听这一场。我现在要来听这个嘉玲的讲座，这里的人听超华丽的，好漂亮哦。听完了，虽然有都蛮多东西都是我稍微知道的东西，可是还是多少有一点新的想法，觉得让自己的经营方向有不一样的目标可以去执行。我有看到几间我本来就有合作过，然后也有自己有兴趣的店家，我想要去看闪物跟，然后我还有看到一个那个东壁堂，就是蛮酷的，然后我要去逛一下。我之前有用过，就是你们家这个出的化妆机，那你们有什么样的合作方式吗？其实都可以啊，比方说你有开团购啊，或者是说你有做直销都可以，没问题。很有兴趣的东壁堂在这里。你是不是一个 YouTuber？ 我是 YouTuber， 然后我有做 IG。哦，我知道你最近瘦身成功。真的假的？对啊，对啊。你本人很瘦哎。有瘦身成功。真的。这样一个 set 才35块，很久没有吃到这么便宜的 seven 套餐。结果呢？因为现在中场休息，然后我刚吃那个预饭都还没饱，所以我就跑来旁边的百货公司。这边有个 ATT， 好大一间哦，然后都没有什么人，可能现在上班时间关系。第二个讲座就是它是有关于电商经营跟广告投放的东西，是真的是听到了蛮多以前不知道的东西，例如说什么，比如 Google 的第一页其实都是广告可以卖的，所以就代表说我可能以前看到的网页的东西都是广告哎，而且我自己完全都不知道，真的太惊讶了。他讲的东西有很多都是跟我以前从书上看到的东西都不太一样，所以我觉得是蛮有收获的。我才发现说，原来电商跟广告投放的这个世界其实很大哎。刚刚领到了一个包，它里面给大家开箱一下有什么东西。哎，里面有一些，有一瓶茶，康普茶。现在很流行康普茶，杏仁燕麦饮，感觉就是各大厂商的综合大礼包，还有一个口罩。好，继续去逛逛。突然叫不出来名字，余威老板。刚听完爱上新鲜的电商讲座了。蛮有趣的，讲实在蛮有趣的。然后，它可以很简单的就点出大家的盲点，也是蛮有收获的一个讲座。然后接下来就是要闭幕式了。With sun all year round and pina coladas with pretty faces and sand on the ground
I want to stop this ongoing train before I lose my mind and go insane. I don't want to sleep every night. I want to light a spark in the dark. I don't want to say I'm okay. Living the same every day. Come run beside me, let's take off. Let's leave this place for another place. Maybe all we need is difference. It's hard at this speed to see anything.一盒怎么卖？160。那我要一盒。